现在起雾了，真的是云雾步道。哎，真的名副其实的光雾步道哈。很无聊了，远山都看不太清楚。远山在哪里？这边啊。你家主峰都可以看得到哎。这是好天气的时候啊，然后在好天气的时候拍。对呀。对啊。 现在这边气温19度，然后我们现在穿短袖的，感觉有一点凉凉的，所以呢，还是要加一件薄外套，这样才不会觉得冷。然后这个步道真的可以观雾，观雾步道，哦，云雾步道。哎，这边这样步道走一圈，又走回刚刚那个地方了吗？ 全程800公尺。它的步道你觉得有重新整修吗？还是以前我们10年前来那个样子？跟以前差不多。以前我就知道它是用木头的、啊。对对对。那真的是旧的，都裂掉了、啊。每天风吹雨。那天还打着雨伞走嘞。我们当初有走一圈吗？ 我怎么记得好像小小一圈，好像没有走到那么远来。没有那么远，要确定。它的步道就这样子啊。对对。它的步道其实真的做得很好。对啊。 不像有些那种风景区的步道都有些损坏或什么，这个都很漂亮，而且都纯木头做的。因为这边这鸟哦，常常会有那种赏鸟的，或是那种拍鸟的，会来这边照相，会给他们吃东西，所以他们都会很靠近人，都不会走，反而会靠近你，你知道吗？ 其实是不应该喂食这些野生的这些鸟类啦。对对对。到平台了。那已经上到上面。那到上面来可以了。这只鸟。哇，这边视野最好。 看看这里的山，可今天当然是看不到了哦。嗯。嗯。应该是吧？它很多岔路啊。那边没得走了，是个平台而已。哦。嗯。好吧。所以是要往下走。往下走吧。我知道了，刚刚有看到，我看到有个指标是我们往前上坡嘛，嗯。到这个平台，它是说那个观雾的观雾很远。 这个云雾步道，然后往这边走，有个往这边这样岔路，另一条也是，所以云雾步道还有2条。
有2条往云雾步道走就对了。因为我们家应该会。所以其实很公平啦。我们刚刚爬坡啊，现在下坡，这边上来是这边上坡，等下从那边一样下坡，都很公平啦。对，没有哪一边比较好走。哇哦，这么久，就是安排了多远？是这里才能够走远一点吗？把它想到这里。但是应该是我慢慢走路。我们这3天2夜呢，会走4个步道，是不是？对，大约对，OK。所以今天走到第1个。对。今天终于完成一个云雾步道。我们穿短袖感觉有点凉了，所以还是要穿一下那个外套，会比较好。这山里面的空气啊，就是不一样，闻起来啊，特别清新，很舒服。我点自己空气都是觉得特别干净。哎，台北空气就是比较涩一点。嗯，很清爽哦，这里凉凉的空气。山下现在很热啊，都30多度啊。哦，超热。哎呀，走在路上都蛮痛的。这里很凉快，很棒。那这一段路哦，光雾步道哦，走起来很轻松，也不会累。对啊，下午只就这个路口，我们不是往这边吗？嗯，然后这边也有。对啊。对啊，到了刚刚的岔路口了，刚好绕了一圈，就这个岔路口。又回到云雾步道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往三交易生态中心走吧。那我就到这边。好 ，OK。